My wife went in the hospital. You know, I looked at her phone and I counted over the past 2 years, 18 people who had texted her and said, if you ever want to talk about your husband, you can talk to me and say anything and I'll keep it confidential. Why the heck does somebody want to hear what somebody else says about their spouse? And two of those 18 were men. One day I'm going to preach about getting rich, strong, healthy, and finding a hot wife that loves Jesus. That's what I'm going to do. I'm just kidding. That was wrong. I told you I shouldn't be here today. I told you. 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妮。以上的这一段话可以说信息量很大。一位已婚的牧师在布道时表示，我准备要找一位性感的新妻子。我的现任在过去的短短两年间，不知为何竟有18个人，其中还包括了两个男人向他打探我的事。之后，这位牧师的妻子突然自闭，她才31岁，年轻而又精力充沛。她被周边人称赞为是勇于探索、对主忠诚、才华横溢和意志坚定的信徒。她正当年。但事情就是发生的这么突然，在2024年4月27日的一通报警电话后。Robinson County 911, what's the address of your emergency? Hi, are you able to trace the location of my phone? Let me see. You don't know where you're at?A national park. I have my location on, I think, on my phone. Find my phone is on. I just did my share of my location. Okay, I'm showing, I don't think you are in Robinson County. Are you at the Lumber River State Park? Yeah, that's where I am. Tell me what's, happened. I'm about to kill myself and...I just want my family to know where to find me. 牧师的妻子麦克死了，他的家人不愿意接受事实。即便在法医的报告中已经很明确表示，所有的迹象都直指向于是他自己的选择，但整个故事非但没有完结，似乎还越闹越烈。为什么呢？让我们依着时间线来复盘整个案子。2007年，出生于堪萨斯的14岁麦克跟着母亲、继父以及四位兄弟姐妹一起移居到了南卡州的莫特尔海滩。他们都是信奉主耶稣基督的，所以在抵达并安顿下来后，他们随即寻找并加入到了一间教会中。麦克参加了青年组的学习，而当时比他大了14岁的约翰保罗，简称 JP， 他已经在该教会待了多年。一开始他是教会中的司琴，每当教会敬拜吟唱诗歌时，他会用钢琴来伴奏。同时他在平日里也会去到酒吧，通过演奏表演来挣一点钱。 JP 说，后来自己被神感动，有了布道的恩赐。06年起，即麦克加入该教会的一年前，他开始操练牧师一职。从一开始的只能讲6分钟，分享一小段经文，底下的听众也只有自己的家人和几位关系最近的朋友。到了一年后，麦克出现时，他的演讲功力已经成熟了许多。不过，麦克在听了一些 JP 的讲道后，没有太多感触，但他却关注到了站在 JP 身边的一位叫杰米里的小伙。杰米里也留意到了麦克，两人在教会的学习和事工中日久生情。麦克18岁成年时，在牧师 JP 的主持下与杰米里成婚。这位杰米利也算是 JP 的好友了。他结婚的当日， JP 显得相当的兴奋。你可以是认为 JP 是为好友高兴，但这里先提一句，麦克的妹妹后来表示说， JP 的笑更可能是因为他亮眼于漂亮的麦克。他后来有向麦克承认说，也就是在这一天，他爱上了麦克。麦克在婚后忙于打工，忙于教会的事工，他很有负担，在教会中的口碑不错，牧师 JP 也很欣赏他。后来麦克成为了 JP 的秘书，又因为已婚的 JP 表示自己要带五个小孩，他的工作实在是太忙了。在 JP 的多次请求下，麦克竟还成了 JP 家的育儿保姆。也由此，麦克与自己的原配丈夫 Jamie 里的婚姻出现了问题，两个人共处的时间骤减，沟通与交流也不再顺畅。在婚后四年的样子时，他们离了婚。很巧的是，也与此同时，牧师 JP 违背了圣经的教导，即做监督的必须无可指责，只做一个妇人的丈夫，有节制，自守端正，要好好管理自己的家。 JP 却同自己的妻子闹掰了。
一年半后的2017年，在麦克与 JP 相识的十周年时，他们成了一对。教会里的人啊，可以说是看着 JP 和麦克如何走到一起的。两个人在婚后的日子也很甜蜜幸福。JP 开始职堂，创办了自己的教会，麦克担当起该教会的创意总监，并力挺 JP。他们也的的确确做了不少的好事。Last year, you know, my wife, they went to Africa, had a wonderful trip, amazing trip, and she came back with the idea to start a school in Africa. Guess what? While you're talking bad about me out there, I'm building a school in Africa for over 100 kids to be able to be fed. The city of Myrtle Beach called us, and they said, you guys just won the best house of worship award, number one church in all of Myrtle Beach. I thought, I didn't even know that. I said, how does that happen? 2 years ago when we started the school and people started giving me all kinds of problems and headache and things behind the scenes that had nothing to do with the school at all, got upset, stabbed me in the back. Myrtle Beach called us again. Guess what? Y'all got best church of the year 2 years in a row. That's amazing. You can't keep me down. You're putting fuel in my plane. And guess who's not going to be in the plane? My enemies. You have to take a taxi if you want to get there.And I pray for you, my enemies. I pray that you come to a place of repentance. I pray that you realize you're not hurting me. You're hurting the kingdom of God. 但 JP 的这一篇讲道是在感恩和荣耀上帝吗？而表象的背后，潜移默化间，所有的人也都在目睹这对二婚夫妻，尤其是丈夫 JP 正在归向魔鬼。时间来到2022年年末 ，JP 和麦克结婚五周年，麦克提出了离婚，麦克住回了娘家。JP 尝试挽回，在驾车赶回娘家追回妻子的途中， JP 与娘家人发送了短信。当娘家人表示他们不想要见到 JP 时， JP 的回应却是，我已经武装就绪了。麦克的家人回复说，威胁只会让事情变得更加糟糕，若是 JP 执意要这么做的话，那么当 JP 抵达时，娘家人也会请警员就位。 JP 则不以为然。JP 后来又给麦克发送短信，表示之所以事情会演变成这样，是因为一个月前在哥伦比亚的错误抉择。他们其实曾经拥有过世界上最美好的婚姻，他们其实也可以重新来过，只要麦克回家。并且 JP 答应了，在这一年余下的日子里，他会同麦克一起寻找婚姻和心理咨询师。所以他询问麦克是选择一错到底，还是重新来过呢？他备注道，麦克，我不能没有你。那么 JP 所指的错误抉择是什么呢？根据麦克离世后警方提供的一份文件显示， JP 当时有了外遇。在麦克提出离婚的一年前， JP 外遇的丈夫因为一场事故瘫痪了，他只能借助轮椅出行。而又是很突然，当外遇的丈夫在某一天在河边散心时，他连人带着轮椅一起掉进了河中，周边没有人能够及时救他。他离世了， JP 主持了他的葬礼，这一点事后再评细思极恐。我们再来回到时间轴上，麦克提出离婚， JP 不肯，四个月后离婚请求被驳回。虽然说他们曾有签下离婚协议，两人的婚前婚礼以及婚后的财产其实是很好划分的，他们当时也都还提出了可以放弃赡养费，不过总有那么些人和事是他们都放不下也捋不清的。麦克最后也同意说他们可以自行改善和解决婚姻问题。但是没过半年，2023年10月8日，麦克却又一次打了离婚申请。他同 JP 也已经分居，根据法院的备案显示，2024年2月12日，二次离婚申请再被驳回。然而，微妙的事情发生了， JP 居然首次同意了离婚，并也很主动的在10天后，2月22日由他亲自提起离婚。问，这期间发生过什么吗？And 6 weeks ago, she goes in the hospital, gets out, and just leaves. Just completely leaves me, leaves everything, drains the bank account, and goes. JP 在布道时提到了麦克的住院问题。他说麦克的精神不再正常，也由此他在律师朋友 Tom 的帮助下，让麦克签立了授权书，即授权 JP 在麦克不再理性、精神残疾时 ，JP 可以全权为他处理所有的事，包括财产和医疗决策等事宜。2024年2月8日，麦克因为心理健康问题再次入院。根据警方和院方的记录，麦克在入院前将自己的汽车留在了沃尔玛超市的停车场区域。麦克告诉过医生说 ，JP 会拿走他的钱包和车钥匙。然而，当麦克出院时，他报了警，竟说是 JP 偷了他的东西。
JB 向警员解释自己的行为是完全合规的，且有法律文件。这一插曲在麦克离世后被警方定性为麦克的病并没有完全康复。而现在 JP 提出了两人的第三次离婚申请，麦克公开表示自己确实很不舒服，甚至有时想放弃了，但他知道他应该努力活下去。 JP 在离婚申请书中列出要求麦克单方面支付赡养费，麦克自然是不同意的。在3月11日这第三回婚又没有离成，而麦克的生命也进入到了最后两月的倒计时中。麦克其实是有感觉出异样的，并在发现问题后多次报警，具体来说就是他的汽车轮胎总是漏气。第一次警方上门确认是因为一个特定的轮胎放气装置造成的，但麦克表示他从没有购买过，所以这个装置是如何进入到他家的呢？第二次是仅一周后，他报警说轮胎又坏了，轮胎里被放入了剃须刀刀片。警员到场后做了备案，建议麦克可以开车去经销店维修汽车，因为路途不远，轮胎其实也可以撑到那儿。而在去的路上，麦克给自己的汽车加油时，他再一次喊来了警员，因为他在加油时有一位他很不愿意见到的人 A 某出现了。警员并没有公开 A 某的具体身份，但有记录到 A 某将汽车停在了麦克车的边上，麦克让 A 某走开， A 某没有立刻走， A 某是直到警员抵达前才离开的。麦克当时拿出了手机告诉警员说他已经录下了全部的过程，而也就在此时麦克的手机响了，致电者就是 A 某。警员拿过手机警告他说，若再是有盯梢纠缠或是有不当行为的话，麦克可以申请对他的限制令。 A 某在听后挂断了电话，但麦克仍心有余悸。后来麦克算是安全地抵达了汽车经销店，师傅却在维修时发现了一个 GPS 定位仪。麦克第三次报警说所有的一切都是同一人 A 某所为。警员约麦克见面，在他们正细聊时， A 某居然驾车从麦克和警员的面前缓缓驶过， A 某最终被带回了警局。然后4月8日轮胎事件发生了一个月后，麦克又报了警，说自己的一张私密无依照被已经分居的丈夫 JP 公开到了网上。 JP 在一个小时后撤下了这张照片，他写邮件给麦克说，抱歉，我已经删除了帖子，因为你告诉了每一个人我曾犯下的罪，我因此而伤心，我想让你也尝尝被伤害的滋味，请原谅我，我这么做确实很邪恶。4月9日麦克在脸书上发布了这么一段视频。 No matter what gender you are, abuse is abuse. You are the bride of Christ. And my Bible says that he took all the abuse you could think of for you so that you didn't have to live that life of slavery and bondage and pain.结合视频，麦克还写下，当可怕、可怕、更可怕的事情发生时，括号，你们知道我指的是什么，请 RPF, 释然、平和面对。麦克在最后加上了标签，人祝福以及上帝是好的。4月25日，这对夫妻的第四次离婚协议由麦克再提。4月26日，麦克给自己的汽车缴了税费。他与自己的父亲和妹妹通了个电话，除了提到说他想要买把武器用于防身外，他还提到自己正在打包一些物品，他准备在离婚后去非洲的肯尼亚传教。然而一天后，他却与所有人阴阳永隔。根据事后警方公布的时间线，4月27日11点38分左右，麦克离开独居的公寓，半小时后他抵达了 DX 商场。他走进商店，挑选了武器及相关配件，在买单时他似乎心情愉悦，还脸带微笑。离开商场后，他驾车沿着海岸线开了一小段距离，然后又绕回到了商场，不过他没有进入。他开上了501号高速，下午的1点30分左右，在驾驶了一个多小时后，他把汽车开进了某加油站。在给汽车加油的同时，他也小歇了会儿，接着他继续上路，来到了最后的事发地北卡州的 Lumber River。在进入到公园后，他走了一条比较偏的路，三点不到时致电了警方。当麦克提到自己将要结束一切，但希望自己的家人能够在事后找到并将自己带回家善理后事时，警方及时定位并派遣了警员和空中支援同步搜救。接警后的45分钟左右，警员发现了麦克的汽车，车内有枪盒，但枪并不在里面。
警员还找到了几盒弹药，然后他们四处寻人，最后人找到了，却已经在平静的水面中浮着。9毫米口径的手枪已经沉入水底，麦克离岸边散落的多枚弹壳40米左右。有渔民致电警方，表示在钓鱼时钓上了一个袋子，里面是麦克的身份证件。他及他的朋友回忆说，在事发的前后，他们有听见女子哭泣，然后几声枪响，女子的哭泣声随即停止。考虑到这麦克的离婚情况啊，他在48个小时前才刚刚又申请了一次，于是警员对他的丈夫 JP 进行了调查。但 JP 在事发时，甚至是事发前一整天都不曾踏足北卡，他与那位麦克已知的外遇在一起，他们在南卡州过夜，并观摩了一场体育赛事。高速公路探头拍下了 JP 骑车的行迹，所以 JP 杀气说被警方当即否决。而后结合麦克曾患有精神疾病，法医在进一步检测后也给出了结论，麦克的最后是由他自己对自己下手的，所以案子结了，哪怕家属不愿意接受。 JP 也被通知了，他拒绝前往北卡州，他在一天后继续捕盗，仍是很愤怒。 God, this is amazing. Why would you do this for me? And God says, I love you, but I didn't do this for you. You see, 300 years agoYour gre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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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reat grandparents were listening to this tall, charming, humble pastor, and he told them that if they'll give their life to Christ, that God won't just take care of them, He'll take care of the ones that come after Him. That's what I want you to leave here with. Okay, that's amen. 但也有具有争议的言论。We're not going to do an altar call today. Instead, I'm going to have you stand up and I'm going to make an announcement. And after the announcement, I'm going to ask that you leave church quietly and don't talk about the announcement here in the building, please, if you can. So y'all can stand to your feet. I got a call late last night. My wife has passed away. And yeah, it was self-induced, and it was up in North Carolina. And y'all knew that she wasn't well mentally, and that she needed her medicine that was hard to get to her.麦克的家人表示，麦克在嫁给 JP 时没有任何精神疾病，但婚后的他或处于恐惧之中。他曾告诉过很多人，包括他的朋友们，说是有一天他终会被一颗子弹击中脑门，而那绝非是自己的神志不清。家属希望当局能够进一步调查，因为疑点还是很多的。麦克的最后其实是很奇怪的，因为不是一颗子弹直接了事，在岸边其实散落着多发弹药，有一颗甚至还打进了树根。也许大家会觉得他是第一次摸枪，自己也慌了，但麦克其实在这一方面是接受过专业培训的。第二个疑点在于麦克手臂和手腕上的淤青，法医表示这可能是他们从水中将他捞出时碰到了那儿。但麦克的父亲去过现场，表示水底没有树枝，并且淤伤和划伤、碰伤还是很好分辨的。这会不会是防御伤呢？家属的猜测是，有人抓住了麦克的手腕，迫使他完成他并不想要做的事情。前几轮麦克成功的避开了，但最后弹药与他与武器的位置隔了40米，而那一条河中几乎没有水流，所以他是在岸上不幸后，凶手最后将他推入了河中吗？因为水可以抹去很多证据。另外，那一通报警电话真的是他打出的吗？旁人不了解，但家人听出了端倪。他们说整个语速太慢了，可能是 AI 合成，但谁干的？麦克家人怀疑就是 JP。 JP 在事发的三个月前开始将他名下的资产进行转移，以防止离异后需要对半分。麦克说，在麦克最后一次因病住院时， JP 登入过他的电脑，将一些对他不利的证据进行了删除。他还更改了麦克的 iCloud 密码，麦克一度无法登录和拾回。而再来说一下这 JP 的过往，其实与他所信仰的以及牧师的身份并不相称。早在97年时就有备案到17岁的 JP 在南卡州殴打了一名男子，造成男子的严重伤害，他被判处500个小时的社区服务及缓刑。2000年时他在伊利诺伊州侵犯了某人，并使用致命武器对他人不利。08年的2月又是一次类似的情况，而后在2014年时他的父亲对他人犯下了更严重的侵犯罪，他的父亲还同时被起诉了诈骗等多项刑事罪名。
两年后的2016年 JP 的前妻报警，说是 JP 会借着回前妻那看孩子为借口监视他，并迫使与前妻再行夫妻之事。前妻抵挡， JP 便开始打骂。随后 JP 还在前妻家的对街买了套房，他几乎可以无时不刻地监视他。但前妻家的前院有棵木兰树，树挡着了部分视线，而后 JP 的前妻发现树根下被人撒了盐，盐可损伤树。所以再回到麦克一案，警方确实有 JP 汽车的不在场证明，但汽车的玻璃是全黑的，看不见里头的究竟是谁，也不排除 JP 找人犯罪。麦克的家人还公开了一份 JP 曾经写给麦克的信件，信的主题是离婚，内容中提到，我会找一位不像你那样对待我的好女人，我曾经想过与你要个孩子，在你没吃药时，我买了鲜花和水果给你，只是可惜了，因为你所做的一些事让我恶心。我们尽快离婚吧，让我的噩梦快点结束。对了，我很享受在非洲的宣教活动，我会继续并跟一位尊重我、爱我、配得上我的好女人在一起，那里被支援的孩子们都会被救赎。但非洲宣教，这不原本是麦克的提议和愿望吗？ JP 的这一段文字其实很伤人，他否定了麦克，强调麦克有病，其实这也算是一种洗脑，即我的不好是基于你的不好。所以可以试想一下，在这段婚姻关系中，麦克是有多虐心，承受了多少不堪的打击。麦克离世两天后， JP 与一位饭店服务员调情，他支付了20美元近 50% 的小费，他留下了电话号码，并在当夜通过短信向该服务员谈及到了我要为你挑选比基尼的话题。麦克离世三天后， JP 试图进入他租借的公寓，公寓的主管不让，两人起了争执。麦克离世四天后， JP 辞去了牧师一职，也有报道说是教会中的其他长老逼他退出的。教会网站停止更新之后， JP 匆忙火葬麦克。在麦克的追悼会上， JP 的表现是这样的， She was so creative. Everything she did was so creative. What's the next picture? What's the next picture? What's the next picture? JP 的律师汤姆也发话了，强调此案已了，网络上有太多的阴谋论，他们对 JP 造成了二度伤害。 JP 与麦克的婚姻走到尽头，完全是因为麦克远离了神，他甚至挪用了教徒的奉献款。但麦克的父亲对此进行了解释，澄清了女儿的行为，而后又爆料 JP 与律师汤姆一起图谋不轨。麦克曾经签下过授权书，授权当自己入院后 JP 全权代理自己，但签订的流程是违规的，授权应当无效。这时应该是由律师拟稿，并在有资质的见证员在场的情况下签字，但授权书的签订日比见证员的盖章日仅提前了一天。而另一个耐人寻味的事实是， JP 的律师汤姆拥有一块200亩的地，该地就在麦克最后出事的河域后方，距离水中的麦克仅八英里。此事件发生后，不仅是 JP 被质疑， JP 所执堂的教会也备受争议。据悉他的教会一共是三位牧师，除 JP 外的另一位牧师也被爆料是一位登记在册的性犯罪者。这让我想到了圣经马太福音的内容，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在人前外面显出公义来，里面却装满了假善和不法的事。五月中旬，教会重张旗鼓，重新开放，并宣布要花七位数再建一所学校。有人问这钱从哪儿来，据悉 JP 曾在职堂时要求每一位信徒奉献个人年收入的10%给教会，并且因为他们有非洲学校的项目，所以每一位信徒每一年还必须额外捐出300美元用于该项目的施工。而 JP 教会的总堂更有钱，持有559万美元的资产组合，包括数英亩的土地和一架价值43万美元的飞机。不确定但也必须一提的是，这架飞机最后一次使用是在4月6日，麦克离世的11天前，他从田纳西州飞往了北卡州的洛基山上空盘旋，竟又是麦克最后的出事的北卡州，巧不巧呢？目前不确定联邦调查局是否愿意或已经接手此案，因为这可能还会牵涉到管辖权的问题。
6月5日将是麦克的家人与 JP 同堂协商协调并决定麦克的遗产归谁。后续若有更新，我会再出片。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我们下期见。